儿童酷酷扫长期下来可能导致气喘发生，不少家长都有这样的错误观念。医师表示，慢性咳嗽发生的原因很多，不会因为反复咳不停而造成气喘，家长不用过度担忧，但一定要寻求医师的协助来找出气喘原因。家里小朋友常常酷酷扫，妈妈实在好担心。心情一紧张，容易判断错误。一般迷思总认为长期咳嗽会导致气喘发生，但真的会这样吗？气喘它并不是因为你咳嗽咳久了才变成气喘，而是说你可能你本身就有这个体质，比如说你本来就有这个气喘的问题，你的呼吸道比较敏感。所以你只要一感冒，或者是说你只要天气一变化，你可能就会有咳嗽的这个症状出现。小孩咳不停，原因其实很多，反复呼吸道感染、过敏性鼻炎、胃食道逆流、鼻窦炎、先天发育异常等，都很有可能造成慢性咳嗽。应正确找出原因，对症下药，避免以后长大气喘的发生率。大部分来讲的话，在小孩子的话，他可能就是他发作的时候第一个他可能会有咳嗽的情况，第二个他可能就是会有这个所谓的咻咻的那种喘鸣声出现。再来的话就是说，他可能他自己会觉得，在动作的时候，或者是这个做一些日常生活举动的时候呢，他会觉得比较不舒服，那呼吸会比较急促。气喘并没有那么可怕，重要的是家长要有正确资讯，及早认识气喘预防和治疗原则。也要特别提醒，家中宝贝的喘鸣跟气喘无关，家长不必过度恐慌，寻求医师才是解决之道。人间卫视戴纯何坤茂台北采访报道。